大家好，我是永安国小4年甲班蔡行宇。我今天要分享的故事是冰箱放暑假。有一天，爸爸要去冰箱里拿啤酒的时候，发现啤酒怎么是不冰的呢？后来发现整台冰箱里全部的东西都不冰了。爸爸跟妈妈就开始吵了起来。爸爸后来要去翻冰箱，后面到底是发生什么事？结果不知道怎样，冰箱突然出现了眼睛，还有嘴巴跟鼻子，开始讲起话来，开始说我们冰箱也要有点什么吧。他就问了建议，建议就说我知道了，是放暑假。冰箱就说冰箱也要放暑假，我想要去游泳池了，你带我去，我之后就会帮你们再变回冰箱，帮你们冰东西。那么这边爸爸就说那好吧，所以他们一家就带着冰箱要去游泳池。要去游泳池的时候，冰箱又说我没有泳衣要怎么办啊？他们说不然你就穿爸爸的裤子呗。冰箱又说才不是呢，我是女生，你没听到冰箱吗？香就是很香的香啊，所以我是女生，所以要穿妈妈的泳衣。妈妈就是说我这么瘦，你穿得下吗？结果穿上去非常的合身。结果他们出门了，路上遇到奶奶，奶奶就说你们要带狗出门啊。他们就说哈，这是冰箱耶。结果冰箱很配合的汪汪汪，逃过了老奶奶这一劫。接下来他们要去游泳池里，那个老阿伯说冰箱不能去哦，但是妈妈就跟老板说了一大堆话，说但是他有嘴巴也有鼻子也会走路啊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待客人呢？老板就说我先失陪一下，他们就等了很久，结果他们忍不住就跑进去玩水了。玩水的时候，建一都一直不下水，冰箱说一起来玩水啊。然后他们学校的捣蛋鬼又出现了，把建一一把推下水，害建一完全爬不起来。冰箱就赶快去抓那个捣蛋鬼，抓到之后把它吃下肚。之后呢，就去看建一，建一说你怎么不救我起来呢？冰箱说你会游泳啦。建一才发现原来我自己已经学会游泳了。他们就去喝了果汁，喝完果汁之后就回家。回家之后，他们说冰箱你可以当我们的冰箱了吧？冰箱又说不行，我身体晒黑了，晒到受伤，你这样摸我会很痛，要再等个3天才行。这天晚上他们就睡觉的时候，爸爸妈妈突然在聊天，建议就说你们在说什么啊？结果都听到冰箱在说今天快乐的去玩水的事情。过了一天之后，冰箱的手脚不见了，再过了一天，眼睛鼻子嘴巴也都不见了，最后冰箱就变回冰箱。建议发现冰箱后面的尾巴没有不见，然后让冰箱变成人的话，也是要拉那一个尾巴。我的故事讲完了，谢谢大家。这本故事让我知道，也要适度的让东西休息，一直弄，它们还是这样，物品可能也会坏掉，被你用到没办法用，所以用东西的时候用一下子也要休息一下。我的故事讲完了，谢谢大家。